Hello， 大家好，我是启聪。今天呢，我想跟大家分享个新闻，大家来看一下这新闻。这新闻呢，就是我们最伟大的马华总会长，他今天做了一个很重大的宣布了，就是这个马华党旗啦，用了超过半个世纪的这个马华党旗呢，终于要改了，但是不是大改了，小改了。他讲了，会在这个党旗加上 MCA 这3个字来强化辨识OK。这个 MCA 要加在哪一个位置，我是不懂啊，大概率是加在这个榴莲里面，或者是榴莲下面了哈。OK， 这个马华党旗我跟大家讲一下哈。OK， 这个马华党旗呢，很明显的它是抄谁的？它是抄国民党的孙中山那个国民党青天白日旗很明显的OK， 这14小星肯定是本土化了OK， 不过它的这个设计的概念呢就是这个国民党的青天白日旗了因为马华呢早期的那些先贤也是跟这个国民党是很有关系的OK， 这些太过久远的历史我就不讲了OK， 我继续讲今天呢这个马华总会长他宣布这个党旗要改了OK， 他带出了什么讯息给我们OK， 可能一般没有太过去关心马华，也没有去关心他最近发生了什么事可能看到这个新闻就是一眼扫过罢了但是我看了这个新闻我觉得里面的信息量非常的爆炸OK， 所以我看到这个新闻我只想到一句话罢了就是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了不过我刚才前面说未必全部人都懂OK， 我现在讲应该是全部人就懂了所以我看到这个新闻就是马华有一个意图，应该是昭然若揭了就是呢我几乎可以肯定到了下一届大选不是很远罢了就是今年年底或者是明年最迟也是明年OK， 讲到这里我们突然间会吓到一下，哇，上一届大选原来已经这么久是真的久上一届大选是2022年，现在2026年，算年头的话已经是踏入第4个年头了OK， 你一届大选顶线也是去到5年罢了OK， 好现在这个马华呢，他突然间跟你讲了我们要加一个 MCA 下去，要强化这个辨识不过老实讲了OK， 其实在马来西亚国内呢，还有另外一个单位它的这个旗跟这个马华党旗是一模一样，一点差别都没有就是我们这个马来西亚空军他们的这个军旗就跟这个是一模一样的OK， 不过那个不重要了马来西亚空军的军旗大多数时候在我们民间都不会使用了，基本上我们平时看到的这个马华党旗就真的是马华党旗了没有人会联想到去空军了OK， 好我兜了够远的圈子了OK， 我现在讲回来了大家心里面应该是很急，想知道到底我从这一个新闻里面我看到了什么讯息就是很简单的下一届大选我觉得大概率马华呢他会单独上阵我觉得他不至于会脱离国政，甚至也没有这个需要OK， 到了下一届大选，他会跟这个国政跟这个武统申请一样东西，就是 OK， 老大我如果继续留在你团结政府里面的话，我什么议席都不用打，我就只打回2国去走就算我们这些领导肯干，我们下面的基层也不肯干你怎样也要留一条活路给我们但是我又不想背叛你们，我也没有这个意思要背叛你们，所以呢我们只有一个选择，就是呢我们保持跟这个国政的联盟关系我们也不去加入任何的联盟，尤其是国盟OK， 但是呢这一个大选呢，我们选择我们独立出来自己打OK， 所以我们马华我们想打什么选区我们自己去打很大可能他们会打回他们的那些传统选区但是如果他们不需要跟武统配合的话，这样他们可以打更多了不过也不会多太多了马华可以打的范围也就是这么多罢了OK， 好，所以马华呢他将会呢用自己的党旗上阵，然后呢去打他想打的地方我估计也不会超过太多之前他好像是打90多个州应该加一点罢了啦，不会加到太多了，因为他去打马来区也没有意思了，老实讲OK， 这时候你终于明白了
这个马华党旗上面要再加多一个 MCA 强化辨识，什么用途？因为你平时你大选的时候啊，你是用国政的旗帜上阵的嘛，所以你马华党旗怎样都无所谓嘛。可是你现在你要用自己的党旗上阵了啊，那个党旗要比较特别一点，强化辨识了哈。OK 对我来讲其实是偷工放屁了哈。OK 没有什么意义了好。OK 但是我觉得后面更有意思的分析是呢OK 如果啦马华啦真的是自己独立上阵的话，他肯定是打完所有这个行动党的区，甚至有一些城市选区不是行动党打，是这个共产党打的，他也会去打。OK 这是肯定的事情了哈。OK 好 So 在这里我们必须要研究的两件事情，首先第一件事情就是这个巫统的态度巫统很可能会在这件事情上装傻了当这个西蒙的盟友向这个巫统兴师问罪的时候，就说你的马仔现在要出去跟我们全面开打，请问你们巫统作何解释OK 这个巫统这时候多数会装傻，哎呦他们硬要我也没有办法咯，你就当做他已经离开我们国政了咯OK 你放心，我们是不会帮他的我们还是帮你们西蒙的so 到最后到底帮不帮这个我也没有办法说了OK 看天了OK 好 So 还有第二方面我们要看的就是呢国盟，我觉得这个比巫统这边更关键OK 就是呢在国盟那里呢他100%会跟马华会达成一个共识 OK 甚至呢我们选区不重叠就是你马华有份去竞选的区，我们国盟全部不要去打OK除非是那些呢行动党包身的区OK 像吉隆坡那几个那种华人超过70-80%的那种行动党包身的区，他们就假放个国盟下去打到时候就可以交代说谁讲我跟马华巴嘎好了，你看一下那个80%华人的区，你看我国盟是不是有放人下去打我跟马华没有巴嘎然后其他那些马华可能有胜算的区呢，国盟很可能跟这个马华选区不重叠，然后国盟的马来票 all in 马华，然后巫统这边的马来票看这个巫统自己要怎样去操作了OK 基本上巫统要知道一个事实就是呢就算给马华胜下去了，马华大概率是去跟这个国盟搭伙的，而不是继续跟你巫统搭伙了这就要看这个巫统自己的政治智慧了OK 所以呢现在呢马华呢如果说他用他自己的党旗去独立上阵的话我们要看两方面一个就是到底会不会去帮这个马华，第二个就是这个国盟到底这个国盟会不会跟这个马华选择选区不重叠OK 还有一个第三个，我刚刚想到一个第三个就是我们华人华社的意愿现在基本上马来西亚的华人呢都有一个心态就是国盟是肯定投不下了但是这个行动党又让人很失望OK 所以呢很多人可能会选择在家睡觉不投票然后这时候如果出现一个第三阵线又跟回教党没有关系的话，是很可能让华人去投的。所以之前我说如果慕尤丁单飞的话是很可能这个华人会去投这个慕尤丁的然后如果说马华他独立上阵的话他说巫统没有帮我了，然后他也说我还没有加入国盟，国盟跟我没有关系OK 所以这时候呢如果有一些看到不是很清楚的华社还真的会敢去投这个马华的但是阿聪在这里先斩钉截铁的说马华他如果独立上阵的话，你们去看清楚他的选区跟这个国盟有没有重叠，如果没有重叠的话你就知道一定有文章在里面的了OK 就看这个巫统会不会这么傻继续去帮这个马华吧OK 好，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到此为止，谢谢大家，拜拜。